大家好，朋友们好，我是旭宝官苏小陈。那现在呢是全部恢复正常啊，这个是小陈今天做的第2支，现在是下午2点。因为5点钟要接小朋友啊，所以说得稍微加点速度了。当然啊，保质保量。正面的一个实际这块美度呢，正面的一个实际数据为偏正0.5，手动上链满链，并且现在是消磁后的一个状态。正面满链状态下，实际摆幅只有维持在194，走线稍微有一点点啊。但没有出现这种雪花点，相对圆盘钉就是擒纵这个部件这个位置呢，稍微有一点点的小阻力啊。侧摆情况下偏正达到0.8，摆幅明显降摆，那位差在40秒左右啊。看一下，典型的一个过保的一个机型啊，那个低摆幅的一个状态。OK。
Hello， 大家好，朋友们好，我是旭宝官舒小陈。现在呢是4点47分，然后今天工作的第2支顺利修复完成。因为是这样子啊，我简单的说几句，今天请表友们多多理解，因为今天是第1天。然后呢，就是我儿子的班主任说，我们家小朋友已经在学校门口在等我了。但是我这个人比较轴，因为就差一点点，所以我还是叫我儿子在门口等着。所以说我赶紧把它因为4点多的时候呢，这只表呢，他放学的时候，这只表呢已经是处理完，基本上是接近尾声。但是我个人呢，因为我不喜欢留个尾巴，是这样子啊。整个维修过程当中呢，其实不用多说，大家应该能看得出来啊，这只表呢其实是被就是这种很廉价的这种保养工艺所损坏，它并不是说零部件有什么太多的一些问题。那么在整个维修过程当中，我更换了一个多星轴承、转向轮，包括一个发条，我想不用多说了，大家能对吧？眼睛都能看得到的东西。这个发条如果不更换的话，那么这些辅件如果不更换的话，那么像这样的一个保养其实是没有什么太多意义的。那么反之一样的，按照一个技术要求，像转向轮、多星轴承、发条更换完成之后，目前即使是损伤到这种程度的一个220机芯，它的稳定性依然在正确的一个保养方式前提下，那它目前在修复之后，它的稳定性依然还是非常非常的高。虽然会有一点点的一个位差，但是结合它之前的一个状态，对吧？因为还是这一句话啊，很多人的理解方式其实是比较简单粗暴的，就是通过保养之后，然后它就应该要恢复到多么的高。那么我也去想过一些比喻，后来我想到一个非常棒的一个比喻。假设一台10万公里甚至于20万公里的发动机，你希望这个技师通过更换机油、更换空调滤芯、更换那个空气滤芯，但是不准更换发动机其他任何的一个零部件，但是要求是更换完机油之后，它的这台发动机要恢复到一个接近于出厂时的那种巅峰的这种状态。这个别说是技师做不到，谁来都做不到，因为机械零部件它的磨损矿量是不可逆，润滑油是降低磨损，而不是说是完全没有磨损，就是这个道理。那么这块224机芯在维修过程当中，其实没有涉及到更换任何核心的一个部件，当然就是通过辅件的一个更换之后，目前自动上的效率是极高。底盖密封圈就是在下来的时候，底盖的那个胶圈是断的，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依然还是上一位技师给它装进去的，所以不得而知。所以这只表呢，它底盖有非常严重的起雾，就是那个不防水的不密封的一个问题。那刚刚在真空试水当中，只是更换了一个底盖的一个胶圈，目前这只表在3%的一个压强情况下是完全通过的，所以说它不会有任何的一个问题，密封达标，然后数据方面也是尽可能接近于 CVC， 整体机芯的一个工况不用多说啊，我想大家都能看得到，好吧？就简单点说，我得先赶紧去接我儿子去了，因为小朋友在学校门口估计等烦了。你看，我确实可能我是一个好师傅，但我可能真的不是一个好爸爸，是这样子，好吧？不多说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